这是一片丛林，男孩光着身子急速奔跑，身手敏捷的像只野兽。然而身手再好也跑不过狼群，头顶似乎还有可怕的猛兽正在逼近。男孩爬到树上，钻过树洞朝对面跳去，不料却踩到枯枝，重重摔倒在地。就在这时，一只黑豹扑了上来。黑豹没有伤人，而是开始张嘴说话，逆风而动，脱离狼群，这样只会变成别人的晚餐。原来男孩是黑豹的徒弟，很多年前男孩被遗弃在丛林，黑豹发现之后将他捡了回来。丛林里到处都是危险，黑豹知道仅靠自己无法保证男孩安全，于是将他交给了狼族抚养。狼妈妈对他视如己出，教会他许多求生的本领。男孩同狼崽们一起长大，渐渐变成了狼孩。这一年天气大旱，丛林里唯一的河流日渐干涸，只剩下源流处的一点溪水。溪水中有一块石头，名叫和平岩。动物们曾经立下协议，一旦和平岩露出水面，动物们必须休战，保障共同的生存。这时就能看到各种动物和平相处的画面。狼孩同样来到了现场，动物们对他很好奇，这个家伙竟然用两条腿走路。更奇怪的是，他会拿贝壳盛水喝。这些类似人类的行为不讨狼爸喜欢，他的目标是把狼孩培养成一匹高贵的狼。动物们还在喝着水，远处岩石上却传来危险气息，原来是一只吊睛白额大虫赶了过来。动物们纷纷退避三舍，不敢离它太近。老虎目力敏锐，一眼就看到躲在岩石后面的狼孩，它对人类极为仇恨，看到狼孩之后瞬间起了杀心。狼爸将狼孩护在身后，以休战期为由暂时护住了狼孩平安。老虎不敢破坏协议，只好给狼群撂下狠话。 How many lives is a man cub worth?没多久，雨季就来了，狼群为了狼孩的事开始争论不休。狼孩不愿看到狼群受伤，于是告别狼妈妈，和黑豹踏上了回村的路。他们走过瀑布，越过峡谷，经过森林时遇见一群大象。黑豹让狼孩趴下，向大象表达敬意，是他们用象牙挖出了河流，没有他们就没有这片丛林。森林外面是一片草原，野牛群在那儿安详地吃草。敏锐的黑豹嗅到危机，招呼狼孩趴下，接着挡下了老虎致命的一击。狼孩看见老虎急忙逃命，老虎不愧是万兽之王，几招打趴黑豹，向着狼孩袭来，眼看就要追上。这时一群野牛突然冲出，阻断了老虎进路。狼孩抓住时机跳进了泥坑之中，还没等他喘息，牛群也冲了进来。狼孩不断调整方向，避过狂飙的牛群，老虎守在坑外不敢妄动。狼孩灵机一动，翻上牛背，逃离了老虎的追杀。连日赶路之后，野牛群来到一处悬崖，连日大雨让路面湿滑难行，野牛群在崖边缓慢前行。就在这时，山体开始松动，庞大的泥石流倾泻而下。狼孩眼见势头不妙，赶忙跳下牛背，跌进了底下河流。河里有一截树干，狼孩死死抱住树干，跟着他飘到了一片幽暗的密林。狼孩小心翼翼走进密林，不料却在里面碰到一条巨蟒。巨蟒一边吐着信子，一边放出毒气，很快狼孩就被迷得晕晕乎乎，还从巨蟒眼中看到了自己的身世。多年以前，狼孩爸带着他来到丛林探险，没想到却遇上老虎，惨遭毒手。好在老虎杀人时被火把灼伤，狼孩这才幸运生还，被黑豹带了回去。此时狼孩中毒已深，恍惚之中他看到一只巨熊将蛇咬伤，接着便晕了过去。等他一觉醒来，发现面前多了一只熊大，熊大将他带回自己洞穴，还一直嚷着让他还自己人情。怎么个还法？很简单，帮他取到蜂蜜就行。蜂窝被建在悬崖壁上，一般动物根本够不着。不过狼孩可不只是动物，他割下藤条将他绑在树桩上，然后顺着藤条来到半山腰。蜂巢十分结实，棍子根本捅不动，狼孩只好亲身上阵，将蜂窝整个拆了下去。蜂蜜是取到了，不过狼孩自己也被蛰得够惨。狼孩还完人情，打算去往人类村庄，熊大还想他帮着采蜜，于是一番忽悠又将狼孩留了下来。有了上次的教训，狼孩学乖了很多，他改进了采蜜工具，这下再也不怕被蛰了。一人一熊合作愉快，很快就成了好友。这天他们正在河里游泳，没想到黑豹竟然找了过来。狼孩看到黑豹兴奋不已，向他展示了自己的新发明。然而黑豹不仅没夸他，反而责备他净整些没用的小伎俩。
就在这天晚上，山洞外响起了大象的嘶叫。狼孩走近一看，发现是一只小象跌进坑中出不来。男孩赶忙拿来藤条，进坑将小象绑住。有了藤条的帮助，大象终于将小象救了出来。黑豹和熊大也被惊醒，目睹了感人的一幕。他开始意识到，狼孩的那些人类技巧并不都是坏事。第二天，熊大和黑豹商量能不能让狼孩留下。黑豹告诉他，狼孩正被老虎追杀，熊大知道老虎有多危险，于是主动找到狼孩，劝他和黑豹回村。狼孩不想回去，巨熊只好假装不想再和他玩耍。狼孩伤心地跑去树上。就在此时，一伙猴子突然出现，击鼓传花一样把狼孩掳了过去。猴群带着狼孩穿越重重树林，最后来到一座石头山。山上有座废弃的宫殿，里面还残留着许多人类遗迹。宫殿主人是一只巨猿，就是他让猴群抓来了狼孩。多年以来，巨猿最大的梦想就是掌握火种的奥秘，登上食物链顶端。这次抓来狼孩就是想获取奥秘。然而狼孩自己也不懂如何生火，眼看巨猿就要发怒，熊大和黑豹却赶了过来。熊大对着巨猿使劲来了一段彩虹屁，把他夸得有点迷糊。黑豹则从暗处靠近，掩护狼孩慢慢逃走。眼看就要成功逃脱，一只眼尖的猴却发出预警，狼孩撒腿就跑，猴群一拥而上。熊大和黑豹拖住猴群，让他们无法追击。然而巨猿很快就披挂上阵，亲自追了出来。只见他随便几个跨步，轻松挡住了狼孩出路。前路不通，狼孩只好换个方向。巨猿在后头紧追不舍，是要抓住狼孩。由于身躯太过庞大，巨猿每走一步都要撞断柱子。狼孩引着巨猿不断前进，最后纵身一跃跳进了树林。巨猿被困在殿内，因为撞翻太多柱子，最后被整个活埋了进去。狼孩幸运逃过一劫，他还从巨猿口中得知狼族首领已经被老虎杀害。愤怒的狼孩跑到人类村庄取来火种，接着找到了老虎。老虎不敢正面硬干，于是使出激将法，说他是个只会烧毁丛林的小屁孩。狼孩年纪轻轻，不知江湖凶险，转身将火把扔进了河中。火把一灭，老虎立马凶相毕露，要拿狼孩打牙祭。就在此时，身后的动物朋友纷纷站了出来，熊大率先上阵和老虎一番缠斗。可惜老虎实在太凶，熊大不是他的对手。狼群见此情景，赶忙上前围殴老虎。狼孩也想加入战斗，却被黑豹挡住，让他使用人类的方式去战斗。狼孩瞬间开窍，立马朝着大火跑去。老虎发现狼孩逃跑，很快就追了过来。狼孩爬到树上，引诱着老虎步步向前，接着走到树枝上，开始故意激怒他。老虎果然上当，怒吼着朝他扑来。狼孩一个跳闪，抓住不好的绳子，留下老虎压断树枝，跌进大火之中，灰飞烟灭。老虎虽死，森林大火却仍在持续。这时大象赶了过来，他们将河流引到大火处，浇灭了这场森林大火。大火熄灭后，狼孩重新回归狼群，再次过上了自由自在的生活。好了，今天的节目就到这里，欢迎关注科幻战舰，我们下期再见。